而马英九总统今天是接见了全国教师工会，当面对老师们提出了各种承诺，包括导师费在102年将提高到4000块钱，而国小每班25人的目标要逐步落实，以及在4年之内做到每班的教师有1.7人，这样不但可以扩大禁用专业老师，也同时提升教育品质。接见全国教师工会，总统马英九针对教育界关心的导师费调整方案，对于国中小以及幼稚园现行导师费2000元，在明年将调整为3000元，但教师希望能调到4000元，马总统也承诺在102年一定做到。102年我们提高到4000，这样，所以我想。各位希望到4000，我们在102年呢，应该是可以做到。除了导师费的调整，国小编班人数25人的目标也将逐步落实。至于每班老师的比例，各县市不同，从1.5人到1.7人都有。马总统也承诺，4年内要全国一致，都增为1.7人，扩大专业教师的禁用。此外，高等教育出现私立大学招生不足的情况，要开放招收东南亚学生，让教育资源不浪费。我们让私立学校呢，能够招收境外的学生，包括东南亚的、大陆的。或者其他地区的带动啊，我们这些相对宽裕的这个资源呢，能够把它更发挥到极致。马总统强调，现阶段已经有4100多位东南亚学生由该国政府提供经费来台进修，已完成签约。透过学术交流，让外籍生更了解台湾，不只能扩大台湾软实力，也让教育资源有更有效的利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